启动发动机挂档的时候有异响，而且档位还未自动多档。其实这个问题很简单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专注于汽车知识分享的小陈。今天来了一台手动挡的车，这台车在挂2档的时候有异响，还有在行驶的过程中挂5档的时候一放离合就会多档。这个问题应该是里面的同步器有问题了。等下我们把变速箱给摘下来，看一下里面的同步器是不是损坏了。现在变速箱我们已经摘下来了，等下我们解体一下变速箱，看一下里面的同步器是不是损坏引起的这个多档还有挂档异响。现在这个变速箱我们已经解体出来了，等下我们来看一下2档的同步器还有5档的同步器是不是损坏了。这个是5档的同步子，这个是3、4档的，还有这个是1、2档的。等下我们来看一下5档的同步子是不是损坏了。我们来看一下5档的同步子，这里已经是磨损了，这一条边边这里。我们再来看一下5档的齿轮，这里这边都是磨损完了。像这个齿轮磨损的话，就会导致我们挂5档的时候容易多档出来。等下我们拿个新的齿轮来看一下。我们来看一下5档的新的齿轮，这些都是没有磨损的。等下我们就把这些清洗一下，再换一个5档的同步器带齿轮回去。现在这个变速箱我们已经组装好了，等下我们把它安装回去，再试一下车。这台车经过我们更换2档的同步子环，还有5档的同步器和齿轮以后，经过我们去试车以后，已经没有挂2档的时候有异响，挂5档的时候已经也没有多档了。这台车为什么挂2档的时候响呢？因为是2档的同步子环已经磨损完了，所以我们挂档的时候才会有异响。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大家可以点赞加关注支持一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